好，各位观众群带来关心，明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从立法院开议至今将近一个月了，迟迟无法进行审查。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蓝白多次联手来封杀总预算，包括昨天由立法院长韩国瑜召集的朝野协商，其实实际上都是没有共识的。但民进党团是把握机会，在今天凌晨三点的时候，由党团的书记长蔡宜以及副干事长洪生汉直接夜排在议场门口，直到七点这门一开之后，立刻将总预算复委的案子是成功立案，预计稍后的院会就会进行表决。王乃来听稍早干事长吴思耀的最新说法。今天的总预算，民进党党团的干部非常辛苦哦。那昨天午夜三点就在议场前来排队，那为的就是我们要优先立案，让民进党的议程能够列入今天的院会议程。那这周二在程序委员会并没有针对今天的议程做出一个决定，所以今天周五的院会议程就是在稍后会进行表决，所以我们党团昨天深夜三点就派代表来提案，那希望今天能够来让民进党主张总预算复委案能够进入议程，能够来朝野共同来决定。所以预判呢，稍后的院会一开始就会针对民进党所提的议程总预算复委审查来进行表决。那非常遗憾，昨天的朝野协商，那行政部门民进党团也释出了善意，做出了让步。我们希望在合宪合规的基础上，愿意逐步的来调升进法补偿的补偿金。那只是非常可惜，这样的一个让步，这样的一个善意，那蓝白继续来无视，继续要用原名的预算来挡住总预算。所以呢，稍后的表决是我们再一次可以来验证蓝白到底要搞政争还是要顾民生。好，可以听到吴思耀的最新说法，但实际上呢，这回总预算呢被蓝白杯葛，最主要的原因，大家朝野争执的点就在于原住民的禁法补偿。昨天在朝野协商的时候，蓝白是坚持呢，这禁法补偿金应该从3万直接调整到6万，一次到位。但民进党团部分就提出了，他希望可以依照现在的物价水平，从3万先调整到4万，每2年来进行调整一次。但是昨天呢，在朝野协商的过程中，双方是没有共识的。但稍早行政长卓荣泰来到立法院备询的时候，他也提及到了总预算部分，他认为3万调整到4万实际上是政院可以接受的。他也提醒蓝白，在审总预算的过程之中，如果希望一次到位，也就是3万调整到6万的话，恐怕会影响到国家的财政纪律。以上是在立法院最新。